啊！哎呦我，哎呦我，哎呦我，嘎嘎去，来吧。你疯了？脚肿没？我看这壳才占地方。有些东西不说了就觉得不好吃，你发现没？什么海螺丝、花螺、小龙虾，就是扒好了你就觉得这玩意儿没味儿。这个你看一锅亮堂堂的，还挺漂亮。这要是放在那花雕酒那色汤里也能对。这个酒买的时候它是8年，咱窖藏了2年，现在变成10年酒了。我就是为啥我说记一下，有的时候我想做咱原来做过的东西，就当时一整做一样东西找5、6个配方，完最后综合出来一个，再回头再做肯定想不起来这些事儿了都，白瞎了。就是我现在在想，当时做五谷鸡爪都兑啥料都想不起来，反正只能放柠檬的，一点没放，也没放柠檬啊。一个没放，你忘了吗？买3箱还5箱放到这儿了。后来说第一柠檬不够酸，第二柠檬怕坏。